贵为国际级演员的李冰冰近年接演好莱坞电影的片约不断，接下来她就将参与《变形金刚4》的拍摄。李冰冰在还没正式拍摄《变形金刚4》香港外景戏份前，相约多年来合作无间的香港著名导演杜琪峰吃饭叙旧。李冰冰和杜琪峰等人先后抵达位于中环的餐厅，两人见面时言谈甚欢，互诉近况之外，也洽谈未来的合作计划的可能性。饱餐一顿后，两人拥抱时道别，还被传媒撞破这次秘密叙旧饭局。冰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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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系咪有？听日有份做《变形金刚四》啊？东兴娱乐整理报道。